搁搞害好无？慢慢对咱阿辉哦，高高伫的。我跟你讲，梨花姨两讲哦，我甲你介绍一个比伊搁较水、搁较贤惠查囡仔，互你，安尼好无？我无爱啦，我心内假介意阿辉一个尔，剩的我拢无啊。哎呀，你哪安尼哈？讲拢讲袂春悄话，互你气死呢！哎呦，阿辉，我想要唱歌，你能替我点歌袂？哦，好啊，你要唱什么歌？你替我点一首《坚持》好无？哦，好。阿豪位的，伊哪无伫的啊？伊伫咧房间哦，西装打扮啦。哦，有没得来啊？小等者。嘿嘿，志玲，这个无看，有收我无？我有想啊。你表情哪会怪怪啊？无啦。哦，你一定是无关系啦。我吼其实私底下唱茶吼就是安尼啦，安怎水水。水啦，是讲想袂到你私底下的穿插变化遮大，我形容无啥关系。我为着你唱一条歌，你听好无？好，给唱歌。唱歌哦。来了，无帮人家去啊好。我去吃一来，来，我帮你一个。对啊。错乱爱情算到底，我将去美啊。有是小雨，是一支花意，表面上已经甲一首哟。错乱爱情算到底，我将去美啊。有嘞。无就你妈。帅！来赞哦！好，来，给你听歌更较好听啦。哎呦，志玲，来，咱来啉酒。啊！来，干杯啊！啊，好的。毋是讲要喝大，你若刚刚啉一喙尔。
好大，好大。好大，好大！啊，搞的啦！玲啊，哎，不过你今仔要来搞回事嘞？哦，对，我要来甲你回事嘞啊！阿辉，迄天吼，我真正是失去理智，才会对你做出迄款无礼貌的代志，请你就原谅我。哎呦，无紧啦！我甲你讲，我知影，是因为我伤水，所以你才会做出种失去理智的代志。我原谅你哈，来啉酒，来啉酒。不要，我听到我说有人把我洗的，那是无其他代志，我先回去啊。我帮你看啊，你看我有酒危险嘞，等等行嘞。Yes。好，丁老师啊哈。哎呦，志玲，哎，梅花阿姨，你哪伫遮？拄好拄到你，我要甲你讲一声啦。我已经找到台北的头路，连夜特别去台北啊。啊，这么急哦？哎呦，啊，当时决定诶。其实我这几工啊，有认真想过，我感觉我家己一定要改变，才袂去互讨厌。安尼以后找对象的时阵，查某囡仔我较会放心。对啦，你会遐尼想就对啊，吼。我今日找这个查某囡仔来吼，是要互阿星相亲的啦。对我，哎，那意思？以后做李慧芬啦，伫咧师范大学毕业的，今嘛吼伫咧小学做音乐老师。好乖哦，我生得真水，真有气质嘞。小姐你好，我叫周志林。我目前单身，唔捌交过女朋友，身家清白，而且上重要的是吼，我是参交啊，阮厝做有钱的，啊若经济上有问题，拢袂烦恼。讲真是嘞，你是参交啊？是。我当阵拄着参交啊呢。哎，小姐，我刚好这个缘会当请你去食一下饭，看一下电影。好啊，当然嘛好。那咱随来去。好。哎，志玲啊，哎，志玲啊，你不是头拄我才讲要改变，我真系运气我。